健身房成立1984年，原最早在二七体育场，03年改造嘛，完有非典，我们搬出来。好处太多了，好像这个精神劲儿也有。你看我今年63了，那我们这个平均年龄都得60以上，最大的82，最小的20。对，美是一种享受。以前自己瘦得跟他们干狼似的，搞了健身，对自己有很大的启发。哎，这么些年了，也付出了，也回报了，这是我的乐趣。这全是自己做，对，都是自己做的啊。这有30多年了，也得30多年了。铁的，对。铁的啊，自己焊的吗？自己焊的，自己画图纸，铁管，对，我们都是工人嘛，有车工、钳工、锻工，尤其这架子，斜角架子也是自己做的啊，这一般都见不着这东西了。儿子练，孙子练，外孙子练。所以现在我有重孙子了，重孙子现在到健身房打沙袋了，想刚3岁。我的原则就是不求长寿，只求健康的活着。一锻炼一活动开了以后，身上特别舒服，心情也舒畅。这个呢，咱们来了以后呢，自由练了，大家都在一起，都很熟悉。更像个养老中心，对，像个养老院似的。